2022年2月3日，美国 PacGenomics 实验室派出医务人员来到汉天卫视和凤凰卫视驻地，为两家华语媒体工作人员进行免费公益新冠核酸检测。周边临近公司的职员也享受了此次免费检测公益服务。大家好，我是周一跳，今天很荣幸来到华人区两大知名卫视汉天卫视和凤凰卫视，为工作人员做一个免费的新冠病毒检测。那么我们实验室呢，在很多华人区附近都设立检测点，例如钻石八、涡轮等华人地区，请大家在疫情期间保持安全距离，提前做好防御措施。如果大家有任何需要，请联系我。据了解，自去年以来，美国 PacGenomics 实验室在很多华人区设立了15个检测点，目前已经超过3万民众提供了免费检测服务，同时还向市民普及了防疫知识，用实际行动为抗击新冠疫情做出了贡献。汉天卫视记者徐一鸣报道。